的，谢谢 Plus。然后我们现在邀请到今天报名的最后一组，他们的名字是阴道萌，是什么意思？可以有人解释一下吗？等一下，龙主会解释。龙主吗？好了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今天最后报名的朋友们。我们就陆陆续续进。好，那我们就掌声欢迎他们。我接下来。铁花很贵的音响，很贵的用。好，哇，怎么这么后面你？过来，寿星在中间。马拉巴，美木那瓦萨拉伊布拉乌达亚伊斯那扬古。卡蒂尼沙亚斯那样，卡蒂尼罗亚斯那样，塞乎米什么奈？台湾族出来了。听得懂吗？我喜欢这样的反应，好，这样，来翻译。他说那个台下的俊男美女们，大家晚安。然后他是什么样？他也是什么样？他是一号，他是二。本盟隶属天道盟的支派，不好意思，那个最近我们的成员在江湖上闹事，请大家多多包涵。那本盟呢，清一色都收女的，硕博生，为什么？阴道盟嘛。我们只准那个有福多的在外面徘徊啊，那就是王子博。听不懂的人呢，那个麻烦来屏东花莲。多跟阿美族、台湾族和卑南族学习学习，可以吗？不然我们第一首要唱《爱的鼓地》啦，哈。呀，但是我不会唱那种没有，我不会唱有歌词的歌，所以后来我们天后就说：“哎，智博，你就 A 麦到底吧，反正你一直弹，我们就一直唱。”这样，吃完了吗？没有，三首时间到就自动停止，反正你们都花钱了嘛，哈。
然后我出完第二张专辑之后，耶，然后我就发现我没办法再上台了。可是来到铁花，我的信心又来了。你确定是你出完第二张专辑？耶，那我会跟着。